小鸟，拿这么多稿子回去啊？嗯，你怎么还没走啊？今天情人节，当然是等男朋友去约会了。今天是情人节？对啊。没关系的，处理，等你有了男朋友也能过情人节的。嗯。喂，亲爱的。啊？临时要加班啊？那你先忙吧。嗯。 还不走，周川老师，你也刚下班呀？嗯。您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不知道能不能顺路送我？肯定不顺路啊。啊老师你可真幽默，我还没说我要去哪儿呢。我也知道我自己幽默，快上车吧。就让你开玩笑呢。我没有说让你上车啊。你到底上不上车啊？走，走。嗯，谢谢周川老师。嗯 你敢上后座试试？把我当司机啊？嗯，我跟周川老师家顺路，所以呢，嗯、他就让我、嗯、坐坐他的车走。嗯、说完没？嗯、天都快亮了。好的。小鸟，我们走了。那个，处理坐我旁边没有什么问题。我女朋友很喜欢这个编辑。啊 拜拜。你笑什么呀？你不觉得情人节下雨很浪漫吗？你出门不看天气预报啊？这个点儿本来就要下雨，过一会儿就停了。再说了，我也不记这种为了资本家赚钱的节日。 这可是我们一起度过的第一个情人节，是第一个情人节。乔宇辰特意约你吃饭，居心叵测。什么居心叵测？他不是也约你了吗？怎么啦？你今天是不是心情不好？还有刚才好端端的，干嘛突然提么女朋友？算了，没什么。 对了，我今天跟雨瑶提了，彩风也差不多了，明天开始我就不去原始实习了。哦，老师，情人节难道你就真的一点表示都没有？你想要什么，告诉我，我去买。算了。 哎，你不许喝这么多酒。我这一口都还没喝呢。助理啊，这次我真的谢谢你。听说你为了我的事儿都累病了，还把腰闪了，我向你赔礼道歉。希望节约的事儿你别放在心上。没事儿没事儿，能帮你顺利出版就是我的荣幸，这些小苦算什么。 三位晚上好，今天是情人节，我们餐厅有一个活动，只要男士向心仪的女士告白，就可以送上一束玫瑰花。请问三位有需要吗？呃，你问他吧。我，呃，我不需要，我不过情人节。哦，那打扰了，三位用餐愉快。我出去接个电话。 你别告诉我，情人节你什么都没准备。我准备了什么会告诉你？你不用告诉我，你得告诉初礼吧，毕竟是你们俩在一起第一个情人节，你这样显得你太不上心了。我就是想让他不抱希望，然后我再拿出礼物，这才是惊喜。亏你还谈过恋爱，你懂什么呀？哎呀，行啊，都知道欲扬先抑了，哼！你看看，感冒了吧？ 回去先喝点热水。喝热水，直男无疑了。啊，操！<coughs> 以后你做什么事先考虑我，别为了江永成这么拼。他是我手下的作者，我都不为他拼，谁拼？哎。哎，对了，那天顾白芷故意不让我进去，是有什么我不能听的话吗？嗯。 副总监只是提醒了我一句话，那我先走了。编辑和作者谈恋爱，其实没那么浪漫。加上对方是周川的话，你可能会更辛苦。什么叫如果是周川的话可能会更辛苦？他什么意思呀？自己当年和江雨辰没能善始善终的，就这么给别人洗脑的呀？他这是嫉妒。以后你少跟他交流经验。老师。 我觉得你还是检讨检讨你自己吧。你看，今天是情人节，你都什么表示都没有。我觉得顾总监说的真对。现现在一个外人就能随随便便挑拨离间了，是吧？你到底喜不喜欢我呀？我不告诉你。你再说一遍。你说呢？当然是喜欢了。 你赶紧上楼回屋去，别传染给我。我还要熬夜码字呢，影响了连载，你这个小编姐地位也不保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我这就上楼去自我隔离。情人节，男朋友不但没送礼物，还像躲瘟疫一样躲着生病的我，怎么办？ 也许他在默默准备惊喜，估计惊吓还差不多。估计惊吓还差不多。嗯、真的不明白呀、啊，女生怎么对于这种无聊的节日这么有执念呢？那就把这本原版书作为情人节礼物送给她吧。 什么情况啊？停电了！喂，物业，怎么突然停电了？跳闸，闸在哪儿啊？我怎么知道呀？要不你们派一个人过来？二十分钟，行吧，你们快点啊！ 哎，跳闸了！你别乱蹦跶，出事了我不负责啊！我出去一趟，马上回来。哎，你要去哪儿？你别管了，好好待着吧。嗯，把生病的女朋友一个人丢在黑乎乎的家里，自己倒是跑出去了。啊！敲。 电源面板就在玄关后面，自己弄弄不就好？二狗，怎么不睡觉啊？二狗，二狗，这个睡衣不是当初我送给…… 你能不能给我解释一下，这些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怎么又进我说房？你就只有这句话想对我说吗？ 你在哪里？我要听实话。你面前。 什么时候知道我是猴子？嗯，在签录和神书的前几天，整整大半年时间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当初我是觉得没必要，所以没必要。拉黑我。 你幼不幼稚？你要不然连我大号一块拉黑算了。我不想跟你说了。你去哪儿、啊？我去哪儿我不知道，反正我现在不想跟一个骗子说话。我是不是狐狸君有那么重要吗？不重要吗？我一直把狐狸君看成是我最重要的朋友，你不知道。你一直利用这个身份在刺探我的生活、我的想法，甚至是我的感情。 之前我问你是不是狐狸君的时候，你是怎么回答我的？我是没有承认，那是因为我……因为你根本就不想告诉我。开两个号逗我玩很有意思吧？想长长久久就这样玩下去，还是你觉得像你这样的大作者，我这样的小编辑根本就不配拥有您这样的网友？不是你，为什么要把事情想这么复杂？这、这、这句话应该问你才对吧？这么长时间以来，你都一直费尽心思的耍我。我告诉你。 以后这种幼稚的游戏，我不会再陪你玩了，不玩了，散了吧！什么叫散了吧呀？你见过谁玩游戏把自己给赔进去的吗？赔进去，一直被蒙在鼓里的人是我吧？什么叫你赔进去了？我真的觉得很可笑，现在我真的觉得我自己就是一个被戏耍的猴子。 车里，发什么呆呢？阿香、啊，嗯，我最近能不能去你家借住两天？嗯、怎么了？你的新房都不让你住了？不是，能消失的游乐园上市周期不是缩短了吗？嗯、工作强度一下子就变大了。你家离印厂只有两站地铁，我是想着可以方便一些、嗯。没问题，你直接搬过去就行了。真的吗？嗯，我都准备好了。 啊，没问题，小花猫。半夜给我打求救电话，原来就是因为你狐狸精的身份被撞破了，不知道如何收场、啊。你幸灾乐祸也没有用，就算这样，你也没有机会。我早就对处理放下了，好吧？哼，我现在把人家当妹妹看。哎，我要是她啊，两个人在一起的第一个情人节，男朋友不仅一点表示都没有，还发现她在骗自己。哇，我一定一个嘴巴。 然后提分手，你闭嘴吧！你说到这个我就生气。这么轻易就说出散了吧这种话，他把我当什么人啊？你确定让我闭嘴？啊,啊？我以为你叫我来是帮你出谋划策的。说吧，首先你得先道歉，其次，无论初理是气你不承认胡丽君的事儿，还是气你情人节没表示，甚至说出散了吧这种话，那都是因为他缺乏安全感。 简单来说，就是他对你们之间的关系心里没底，还会没底吗？他让我做什么事儿我都答应啊，就连以前我肯定不会做的事儿，我也做了。男人和女人就不是一个星球上的生物，有时候我们觉得把该做的事儿都做了，相安无事的过好日子，这就是一种承诺。但是人家女孩却认为，钻戒、鲜花，以及一场浪漫而珍重的仪式更重要。可能在你看来，不过就是一个善意的谎言。 在他看来呢，你可以在小事上骗他，将来就有可能在大事上撒谎，甚至你都没打算跟他过一辈子。什么叫没打算呀？他就是我认定的人啊！你要早把这话对处理说啊，早没这么多事儿了。那我现在该怎么办？啊？其实让他原谅你很简单，下次见到他。 先说对不起，然后一把抱住，亲上去，最后大声对她宣布：“我喜欢你，我爱你，你是我的人，你跑不了了。”一定要这么做作且浮夸吗？那你就等着在沉默中被甩吧。啊，也不是，可能对处里来说，你这都算不上被甩。 顶多算是一场无疾而终的风花雪月吧。你这种人啊，一副我这样的人谈什么，真的很让人讨厌、啊。你这一副不食人间烟火到弱智程度的样子，也挺讨人厌的。初礼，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？ 人呢？还不回来？行李箱怎么也不见？在哪儿？ 阿香家里住两天，连二狗都不喂了，你良心不会痛吗？一言不合就离家出走，翅膀硬了，银行卡里钱多是吧？嗯 怎么了？是不是那个男生又说了什么？没什么，不要提他。我准备呢，再买一个五十九块包邮的弹簧床，在你这多住几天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啊，你想住多久都行。嗯，真的是太好吃了，嗯、我要再囤十盒自海锅。你要吃什么口味的？我要这个。<noise> 外婆红烧肉味的。 这呢打破了我二十八年以来放荡不羁的生活作息，让我养成了一日三餐准时要吃饭的胃。现在呢，一日准时的三餐突然就没了，换做是你，是不是也不爽了、啊？你好歹还有狗罐头吃啊，我呢，连瓜皮儿都没了。 一个星期了，连条催稿的信息都没有。